再来看这开12亿来改建的新竹棒球场呢，是因为这场地的问题，进前才拄开始使用的时阵，就害人着伤。这市政府是送到国外这鉴定报告呢，是显示讲是无达到安全的标准。即马经过2冬外的改善，到达这进度是严重去前着。民众党立法院党团拜因呢是找教育部体育署同齐去现场来会勘，希望会当赶紧完成改善计划。花了12亿的棒球场变成烂尾楼。当初一开始的时候，找了一个劣迹斑斑的绿油油来拿到这个工程。现在这个劣迹斑斑的绿油油，不仅不肯负起责任，好好的完成改善，现在是透过司法诉讼在拖延程序吗？把政府的公权力当什么？民众党立法院党团今仔日早起是去到新竹棒球场来考察，这个球场呢是开12亿来经费的改建，不过所干那办2场比赛尔，即马就无搁再使用啊。民众党的立委甲教育部体育署、新竹市府是来到现场来会勘。这民众党指出讲，过去这2冬外以来呢，施工的厂商是以保全证据来做理由，用各种法律的形式来拖着市政府的团队来改善的进度，或者进度呢是拢一直看袂到头。这民众党是希望讲相关单位呢，都要重视契约，嘛爱来理清责任。